下界是何声响？臣等不知。千里眼、顺风耳，臣在。速去查看明白。遵旨。陛下，臣等奉旨观听，原来下界山峰崩裂，画出一个石猴。为此响震天宇。哦，是个石猴啊！不必管他。
你瞧，这个，走走走走。快走，快走啊！你要能进得去，出得来，我们就拜你为王啊！当真啊？我要是进得去，出得来，你们就拜我为王。时候怕是出不来了。造化，造化！里头有什么好东西？里面可好了，里面是天造地设的一副家当。快随我到里面去住就把我们大家进不去呀？啊，进得
得去，进得去，过了这水帘就没事了。那好，你先走，我们跟着你。跟着走。我看大王心性林清，形容俊美，这个就叫美猴王。美猴王，好，就叫美猴王。大王，他死了！大王，他死了，死了。他乃年老体衰，气绝身亡。我等无有长生之术，日后也不免于死啊！日后我等也不免于死吗？是啊。大王，我也无有长生之术啊！大
何不去到古洞仙山寻访名师，学一个长生之道啊？长生之道。您是我这个祖传秘方大力丸，您赶紧强兵壮骨，力大无穷。钱，有钱的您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您捧个人场。您看我这个啊，我给您练段咔咔咔，看这个啊，教授，快跑！您买鱼吧，这鱼是刚打上来的，可新鲜了。这个人可真是的，走道也不看着点，快看看。哎呀，谢谢。是这方面的啥的？好惊啊！抓着太好笑了！走，看看这人，看看。掌柜的，你看，刚才进去了。在哪？那儿呢？就在那儿呢。不是鞋，这个，嗨，不是，刚才一个毛脸的、毛胳膊毛腿的妖精进去了。我们这是买卖家，哪有什么妖精啊？走吧，各位，进去了，我们没有妖精啊。我看见，谢谢各位了，走吧，走吧，你去走吧，小孩，没有嘛。让他进去。您买起来这鱼可新鲜了啊！买点吧。哎呦，我当什么怪物？原来是个猫啊！来了，您尝，您吃这个啊！好嘞，这就来您的。各位，我是借花献佛，先喝着。
这什么？妖怪！妖怪！快走！好菜来啦！哎呦，客官，您来点什么啊？糖瓜儿。哦，您来了，请坐。坐。我说你这店里今天怎么这么清静啊？刚才还人多着呢，刚走。您来点什么？我要一壶酒。哦，一壶酒。一壶酒。哎，好。我要一盘牛肉，一碗面。一碗面。一盘牛肉，一碗面。哦，好。一大碗面。一大碗面。您也要一大碗面。好了。你看这人连面条也不会吃。你呀！您家不知道是不是炒的？辣椒了！哎呦！屁股！老神仙，我以打柴为生，衣食还不得周全，怎么敢当神仙二字啊？你方才唱的歌中说交往非仙即道，前来对斗奖金，不是神仙，怎么说出神仙的话来了？这是灵台方寸山斜月三星洞的菩提祖师教给我的。菩提祖师，哎，想必是个有本事的。他住在何处？顺着山路一直走。哦，哎。
再次骚扰。哈，你原来是只野猴。我不是野猴，我是石猴，特来拜见祖师的。哦，我家师傅说门外来了个寻师学道的，难道就是你？正是。既是这样，就随我进去拜见祖师吧。哈，请。祖师，他来了。你这去！祖师，我是来学道的。祖师，祖师，我是来学道的。下站何人？到此作甚？祖师，我是前来学道的。你是哪方人士？弟子是花果山水帘洞人士。胡说！把他给我赶了出去！出去！祖师，弟子说的是真话。花果山到这里，隔着茫茫大海，你是怎么来的？弟子趁着木筏漂洋过海，历尽千辛万苦，方才来到祖师身边。师父，收下我吧。你姓什么？叫什么名字啊？弟子是花果山时崩裂所生，故而无名无姓。哦，原来你是天生地长。我看你相貌举止像个猢狲。你就姓孙，法名悟空，好吗？师父收我了，我有名字了。师父收我了，我叫孙悟空啦。练啊！
好样的！不错不错，好，显密圆通，悟道参禅，无生无灭，气全身全，授可齐天，潜性明言，弘万修满，非佛即仙。悟空，你在班中因何癫狂欢舞，不听我讲？弟子听到妙处，喜不自胜，望师父恕罪。我且问你，你到洞中多少时日了？弟子不知年月，只记得山桃熟了7次，被我饱饱吃了7回了。7年了。你想学些什么道术呢？师父，单凭师父教我，只要有些道气，弟子就学。我教你求仙问卜、驱邪避凶之术，好吗？师父，似这般，可得长生吗？不能，不能。求仙问卜，不如自己做主。不学，不学。那我教你念佛诵经，朝真降圣，可好？可得长生吗？好似水中捞月。师父说话不爽快，我是个老实人，不会答隐语。什么叫做水中捞月？月在长空，水中有影。虽然看见，只是无法捞摸，到底成空。如此说来，念佛诵经，不如本事在身。不学，不学，不学。那我教你参禅打坐，戒语吃斋，怎么样？可得长生吗？也是净理观花，欲斋不能。不学，不学，打坐参禅，不如弄棒打拳。师父，再换个别的吧。你这个猢狲，这也不学，那也不学，我教你尝尝戒尺的厉害。你这猴子竟敢冲撞师傅！是，你看，你把师傅揪进去，师傅都给气走了。这个猴子干这个黑的。3。
是悟空吗？师傅，师傅，弟子等候多时了。你这个猢狲，深夜不去睡觉，到我这里干什么？师傅白天打我3下，关闭中门，明明是要我3更时候进后门，前来学道。师傅，师傅，您就教我写真本事吧。念你虔诚好学，就传些道术给你。我这里有隐身潜行变化之术，分为2种，一种是36般变化，一种是72般变化。你愿意学哪一种呢？师傅，师傅，弟子愿学多的，您就教我72般变化吧。好。悟空，师傅，你的飞举之功练得怎么样了？待弟子试飞一次，请师傅指教。师傅，我已能腾云驾雾了。你方才1去2、3里，离地4、5丈，算不得腾云，只能算是爬云而已。啊，爬云。1日之内游遍3山5岳、5洲4海，才能是腾云。师傅，就教我腾云直术吧。啊？这个却难呐，须得苦练才是。再苦再难，我也要学呀。好吧，你方才腾飞之前，先翻一个筋斗，就传给你个筋斗云吧。筋斗云，学得快吗？一个筋斗就是108000里呀！啊？为什么在此喧哗？悟空，我传你变化之功，
是让你在人前卖弄的吗？师傅，弟子知错了，望师傅恕罪。我也不加罪于你。你走吧。师傅，你叫我往哪里走？从哪里来，回哪里去。啊，师傅，弟子蒙受师傅传授大恩，未能报答，怎能离去啊？说什么报答之恩？日后你惹出祸来，不把师傅说出来就行了。从今往后，不准你说是我的徒弟，我也不再见你。啊，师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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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留下我吧。记下了吗？去吧，此后多行善事，不可作恶，不然我不饶你。弟子记下了。你挑着担，我牵着马，迎来日出，送走晚